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当年的孩童虽然后来的路子野了一些，但总归是长大成才了。自己将小琼峰最后的积累都用在了他的身上，其实也只是想能让他顺利成仙。长寿啊，若师父撑不过天劫，小琼峰就交给你打理了。若门中要收回咱们小琼峰，你不要阻拦，听门内安排就好。我之前已央求过几位相熟的同门，他们会将你跟灵娥接去其他峰修行。师父，您一定能够渡过天劫的。李长寿定声。师父，你要自信，现在千万不能消沉，这是天道给的历练，过去了就是海阔天空。生灵若不去搏这一线生机，又何必在这世上走一遭？任何绝境都有一线生机，陷入绝境去搏，才能活下来。唉，我的好徒儿，你不是知道这些道理吗？为何平日里这般谨小慎微？师父教导的道理，弟子一刻都不曾忘记。弟子的谨慎只是为了避免陷入绝境。转眼就到了小琼峰的后山，灵娥在一片林中空地上不断的招手，李长寿拉着自家师傅跳了下去，不由分说的把师傅推进了刚做好的木笼中，随后又低头开始检查这鸟笼安放的如何，拿出了一堆瓷瓶扔到师傅手中，最后将木笼闭合，拉着灵娥急速倒飞。那片灰云已经出现在渡仙门上方，将渡仙门遮入了阴暗之中。李长寿大喊：师父，全力抵抗，那宝药必须在第一道天劫之后用。齐元面色凝重的点点头，抬头看向了劫云，身周涌出了一股股法力，袖袍与道袍下摆无风而动。灵娥高声喊道：师父，你一定可以的。为师也要为自己拼这一次。齐元老道抬头看向天空，目中金光闪烁。一搏天命。突然间，一声龙吟自云中落下，灰云之中冲出了一条浑身闪耀着赤色火鳞的千丈苍龙，龙爪狠狠地抓在了护山大阵之上，护山大阵光芒涌动，群峰轻轻颤动，大地各处一阵轰鸣。与此同时，一道粗厚的嗓音自天而降：渡仙门主事之人，出来回话。等等，苍龙喊话。这灰云也在护山大阵之外，并没有无视一切阵法的特性，虽然有威压，但仔细感觉却并非是天威啊。这不是师父的劫云吗？兰陵额头一歪，李长寿禁不住一手扶额，站在法爷鸟笼中的齐元老道嘴角一阵抽抽，这老道默默地转过身，慢慢地蹲了下去。太清在上，哎呦，这次丢人丢到家喽。场面一度很尴尬，李长寿和兰陵娥十分默契，齐齐仰头看天。苍龙在护山大阵之外盘旋，那片灰云不断的翻涌，天仙级的威压透过护山大阵笼罩渡仙门各处，各峰上出现了道道身影，都是被这般震动惊起的渡仙门仙人。突然间，数道流光从破天峰处掠起，飞出了护山大阵，化作4道身影，在空中眺望云端。最前方的一位男仙身着青白长衫，凭空负手而立，身形修长，挺如松柏，鬓如2缕白发，面容十分冷酷。他一现身，空中落下的威压顿时消失，那条苍龙立刻飞入林中，不敢再靠近护山大阵。这还是李长寿第一次见到忘情上人。不错，这2鬓白发的帅大叔就是9字9仙的师傅，渡仙门天仙，道号
忘情。在忘情上人身后，有一名老道手持拂尘，面含微笑，一名老妪拄着木杖，也是嘴角含笑。另外还有一位身着霓裳的美丽仙子，只是谁都看不清她那被薄雾笼罩的身形。那赤鳞苍龙在云中吼道：尔等便是渡仙门主事之人。忘情上人头都不抬，那平淡的嗓音传遍大阵内外：贫道也不过内门一散人罢了，渡仙门还轮不到贫道主事，只是觉得你这小龙太过无礼，特意出来教训你一番。大胆！赤龙在云中怒吼一声，漫天灰云突然收敛大半，一只龙爪运起怒雷天火，对忘情上人当头砸来。那龙爪迎风便长，刹那间长大到数百丈之境，忽而已是遮天蔽日，做事要将渡仙门护山大阵与破天峰一并击碎。见到这一幕，不少弟子都是屏息提气，修为高一些的门人也面露忧色，而李长寿身旁的蓝灵娥更是下意识地抓紧了师兄的胳膊。他修为太低了，此时又被龙威所摄，心底满是不安。李长寿及时放出了一缕气息，包裹住自己师妹，替他分担这般压力，免得他遭了心魔。突然间，那遮云蔽日如山岳一般的龙爪在护山大阵上方毫无征兆地顿住，龙爪带出的劲风正吹得护山大阵那薄润丝滑的阵壁光芒轻闪，但是这只庞大的龙爪就这般诡异地顿在空中，再无法落下分寸。李长寿双目运起法力，定睛一瞧，却见忘情上人正左臂高举，左手并起剑指，指尖正点在这庞大龙爪的1寸硬皮之上，仅仅一指便拖住了巨山一般的龙爪。忘情上人的长发在风中乱舞，衣袍猎猎作响。一声冷哼响彻方圆千里，忘情上人左臂轻震，山岳一般的龙爪瞬间崩碎，炸成了漫天云雾。那条苍龙在翻涌的云雾中再次现身，却被一股无形的劲力包裹，庞大的龙躯不断的扭曲挣扎，被甩去了9天云霄。片刻之后，苍龙怒气冲冲地自高空回返，发出了一声满含愤怒的龙吟。忘情上人略微抬头看去，目中隐隐有杀意。这苍龙瞬间停下了龙吟，龙躯周遭闪耀出浓烈的赤光，化作了一名龙首人身，身着战甲的魁梧壮汉，面色又惊又怒。忘情上人冷然道：刚修成天仙就敢来我渡仙门撒野，活腻了不成？这龙首人身的壮汉怒吼一声，却是不敢再贸然出手，而是在空中喝骂：好个渡仙门，莫要敬酒不吃罚酒！我乃东海龙宫特使，龙宫水军大先锋，尔等竟如此无礼，我定禀明龙王，不日点齐兵马，踏平你这小小山门！忘情上人身后那位老道顿时笑道：哈哈哈哈哈！龙宫竟然如此硬气，难得，难得！哈哈哈哈！这是想要拿我们渡仙门立威，是不是有些过分了？好歹我渡仙门也是人教一脉，得人教气运庇护，东海龙宫不思静守东海，补全自身气运功德，竟还如此纵容恶龙四处挑事，尊驾更是二话不说就拍我渡仙门护山大阵。莫非你这位大先锋是有意想挑起我人族炼气士与你们龙族的战端？你……龙首壮汉顿时一瞪眼，却是不敢胡乱接话。今时不同往日，巫妖大战时人族尚且弱小，而今人族却是天地主角。
繁盛之景更远胜上古巫妖。莫说人族炼器士对龙族群起而攻之，便是东胜神州上的仙门出手，再请动1-2位三教大能，都够他们4海龙宫喝一壶的。这条赤龙此时却是有些骑虎难下，渡仙门外出的那名老妪却及时站了出来，笑着打了个圆场，说了2句漂亮话，给了这条赤龙一个台阶下。这赤龙也借坡下驴，板着脸说明来意。你渡仙门前些日子来我东海除妖，门内弟子却误伤了我龙族正培育的兵将。但我家龙王不愿与你们多见识，3年之后于东海之滨召开荡妖大会，由东胜神州各仙门齐聚，约下今后荡妖之事。我东海龙宫珍宝遍地，届时会将重赏在大会上表现出色的人族子弟。这是请柬，休得缺席。哼！言罢，这龙首壮汉甩下了一张金光闪闪的请柬，转身化作苍龙，在云中呼啸而去。那老妪将请柬收了，喊了一句：“大仙风慢走，我等就不远送了。”顿时，渡仙门各处满是调侃龙族龙宫的笑语。外出这4位内门长老应该是事前商量好了，忘情上人扮黑脸，那老道出言威胁，这个老妪扮个白脸。3位天仙一台戏，把龙宫这位跋扈的将军安排得妥妥当当。那条赤龙本想给渡仙门一个下马威，反倒自己狼狈不堪，狠话都不敢丢，灰溜溜的驾云而去。云从龙，风从虎，看苍龙遨游天际，倒也是难得的景观。师兄，这就是强者的世界吗？李长寿轻轻摇头，传声道：“这个呀，只能说得上是高手，并不算强者。”而后这对兄妹想起了前世，同时低头看去。那法爷鸟笼旁边，奇缘老道正悄悄地关上木门，准备从旁侧开溜。兰陵娥继续仰头看天，假装没发现师父。李长寿呢，则是闭目凝思，一副观了高手对决偶有所得的模样。奇缘如何不知，这是2位徒弟在照顾他的面子。这老道皱巴巴的额头挂着几道黑线，那张老脸垮了下来，嘴唇动了一阵，却是没能出声。都不准笑。哼，为师这也是第一次渡劫，没个经验。那个为师先回去继续闭关了啊。言罢，奇缘转身掩面而走，驾云飞的那叫一个迅速啊！那对兄妹就只能在原地忍着，一直到奇缘老道回到了草屋，开启了几重小阵，这才是各自笑出声来。这乌龙全当是渡劫演练了。还好没有惊动其他峰的仙人弟子前来观礼，也因那赤龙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力，要不然奇缘道长现在估计想死的心都有了。没有突然渡劫，这其实也是好事。事后李长寿有点担心自己给师父的宝药会不会被师父拿出来检查，不过转念一想，估计师父就算是拿出来看了，也认不出那是荣仙丹吧。奇缘并不通丹药，专修阵法，入门1000年修行至今，奇缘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了提升自己修为上。可是因为道基受损，这一路走的是颇为艰难。奇缘面对天劫希望渺茫的根源，其实就在于道基损伤。而帮师父修补道基，就是李长寿助师渡劫的第3套方案。可是第3套方案看似是治根治本，但实际上是最凶险、最艰难的一条路。师父的道基受损，源自早年的一次负伤。负伤的具体缘由，李长寿问过师父几次，但是师父从未正面回答过，只是说修行出了差错。
那一次负伤之后，门内前辈用了大量的丹药，将齐元性命保住。小琼峰当时只有齐元道长一人，李长寿的师爷900年前出山游历去了，一去就再未回返。在修补道基的过程中，门内给了齐元很多的疗伤丹药，却缺了一些珍贵的天材地宝。而道基勉强被稳住之后，齐元又经过了数百年的修行，看似将自己的道伤痊愈了，但是自身道基已是大损，伤道的根本却再难补充。就如同树长歪了，又在长歪的方向上不断的生长，最后就长成了老歪脖子树。齐元道长的道伤差不多就是这种情况，想帮师傅填补道基，就要废掉师傅这几百年辛苦积攒的修为，并且用巧力将师傅愈合的道伤再次撕开，用天材地宝填充道伤。这个过程不仅是无比凶险，更会让齐元道长十分的痛苦，而且天材地宝同样难寻，最后也不一定能够修补好道伤。所以李长寿才会优先选择第1套方案与第2套方案，将第3套方案和备选的6套方案封了起来，看情况再用。乌龙事件过后，齐元道长闭关了2个月。2个月后，齐元想出来重振师傅的威严，详细解答李长寿之前提的几个问题，但没想到的是，李长寿早就有所准备，听了师傅给的解释之后，又提出了新的问题。齐元又被李长寿的新问题给问住了，再次回到草屋中闭关，继续完善自身之道。这一段时间，李长寿又琢磨了几样渡劫可能用得上的工具。师傅这一次出来，李长寿已经能够感觉到师傅身周出现了一缕缕晦色的气息波动，这是已经被天道锁定即将渡劫的征兆，最迟不过2年，师傅定会开始闯天劫。而自己此时却完全帮不上什么了。渡劫毕竟只是自身之事，旁人很难有所作为。于是1年又9个月后，齐元道长的天劫如同刚出阁的老姑娘那般，一羞二怯，扭扭捏捏，却又在关键时刻生猛来袭。